自往2026年2月21日，每日圣安宫读经，全然得胜。圣经咱做伙来听读诗篇112篇第10到第10节。现代台语版圣经诗篇第112篇。哈利路亚，称赞上主，敬畏上主，深深喜爱伊诫命的，即款人真有福气。因的子孙伫以色列地一定强盛，正直的人的后代一定受祝福。因的家内充满财富，因的好行为存到永远。正直的人伫黑暗中有光得照因，因有恩惠，有怜悯，有公义。慷慨招人搁公正处理家己的代志的，即款人事事顺利。义人绝对袂失败，因永远互人笑脸。歹消息因拢毋惊，因为心坚定，倚靠上主。因的心自在，拢袂惊吓，最后会看到对敌，互上主拍败。因慷慨真济善车人，因的好行为存到永远，因的头会当举悬受人尊敬。歹人看了大受气，家己切齿，人拢无去，歹人的心愿拢落空。全然得胜。诗篇111篇和112篇读起来亲像是顶下集，两首诗拢是赞美诗，各首句拢是用哈利路亚称赞上主做开头。111篇用敬畏上主是智慧的根本做结尾，112篇是用敬畏上主，即款人真有福气做起头。所以有解经学家称112篇是111篇第10节的深入解说，也是发挥。112篇全首诗通分做3个段落来理解，每一个段落拢用永远做结论，拄亲像前言所讲。第一段讲到敬畏上主，甲遵行上主诫命的人真有福气，互义人的后代也对地蒙福甲兴盛，常时义人的风范永世长存。第二段第40到第60节讲到，就算义人有可能陷入黑暗的生活，却也有属灵的光照耀甲引带这位满有慈爱、怜悯甲公义的人。叙述者说明，只有人伫黑暗中经验到上主的带领，才会当显出伊的品格。义人的正直甲诚实不但毫无动摇，阁永袂受遗忘。第三段伫第7节到第10节讲到，正直的义人毋惊陷点波涛汹涌的生活中，因为伊信心坚定，一心信靠上主，袂受吓惊。拄亲像但以理的好友受弹点火窑内面，因的勇气拢毋是出自家己，是因着上帝的能力点伫人的软弱显得刚强。正直的人也是安尼，伊毋是凭血气，是建立伫坚定甲一心信靠上主的心志顶面。因为安尼，正直人所表现的坚定信靠，互伊的仁义永远长存，阁受人敬重。2025年7月、8月，南台湾连日面临风台大雨，这对初回部落教会的我算是新体验。上互我惊讶的是，教会的早祷甲逐样聚会并无所谓的风台架，
伫每一个落大雨的清早，也有敬虔听主的兄弟姊妹来到教会，为着部落、教会甲台湾拄伫发生的一切守望祈祷。有一日早祷结束了后，因为大雨持续不断，一群人就留踮教会开讲，等待雨停。我也因为安尼有机会听到一位兄弟的美好见证。伊捌做教会的管理员，搁担任执事到年龄届满。伊的负责人是拄则届龄退任的长老。伊分享，虽然甲负责人逐日拢来教会早祷，但是因也有一个囝儿到他还伫主的羊条外弄榴莲。伊讲到因囝自细汉到大汉，叛逆风寒的行径，以及做爸母所付出的代价。毋过，伊讲，互伊数十年来伫主面前持续不断祈祷的，也拄好是为着即个囝儿，因为安尼每当伊来到教会参加早祷，就感谢上帝。透过囝儿，互伊每日拢通踮伫主的面前敬圣祈祷，因为深深体会到做人爸母的心情，所以伊也为有相像遭遇的爸母祈祷。听到兄弟的见证，我深深相信，全然得胜的性命已经属伫伊。默想，伫生活中的确有真侪磨难，总是我是毋是愿意伫困境中向上主的心意对齐，日日敬畏遵行伊的诫命，成做全然的得胜者。伫生活中的确有真侪磨难，总是我是毋是愿意伫困境中向上主的心意对齐，日日敬畏遵行伊的诫命，成做全然的得胜者。咱做伙来祈祷，亲爱的天父，我为生命内的真侪困境向你献上感恩，求主帮赞，互我无论遭逢何事，拢用义人的眼光甲态度行事，坚信你的信息，永世倚靠你的大能，奉主耶稣的名求，阿们。愿上帝赐予你身心灵拢勇健平安。